当您在进行跑步训练时，一组跟一组之间的休息时间，你都是怎么分配的呢？直接按暂停吗？还是按 lap 计圈键区分呢？你会不会曾经在 Garmin Connect Mobile App 上面分不出来哪一个区间才是休息的时间呢？现在 Garmin 手表提供了新的功能，在 Ultra Run 活动里多了计圈加休息，帮助您区分您的休息时间，让您在训练或比赛过程中间休息的时候，可以自行切换休息计圈。当再次要跑的时候，可以再按 Lap 键切换回跑步计圈。 Ultra Run 模式不仅只是跑超马才能用，也可以广泛的应用在平时跑的间歇训练。首先选择超马活动，按下开始键，长按 Up 键选择超马设置，往下翻页直到计圈键，您可以选择计圈模式为计圈加休息或仅休息。本视频中我们以计圈加休息作为示范，设置好超马的休息计圈模式，回到超马活动，按下开始键开始计时，按任意按钮到下一页面，您可以滑动到数据页面，按下 Lap 键进入休息计圈模式，结束休息请按下 Lap 键退出休息模式，返回活动计圈页面开始继续计圈，按下开始键结束活动，再次保存活动，按下开始键浏览活动菜单，选择所有记录，您可以查看所有活动记录，包含您的休息时间。选择计圈，可以查看每一圈的活动数据。选择动态和静态，可以查看每一圈的活动数据和休息时间。选择一个休息时间。注意，休息时间仅显示休息计时和平均心率。通过记录您的休息时间，您可以更精确和有效地计划您的训练。如需更多帮助，请参阅 support.garmin.com。